哎，刚才那几位嘉宾都说了，一咳嗽啊，马上想到吃梨。这个炖梨这个方子，它有没有道理？反正吃着很舒服。那这种情况在我们门诊非常常见，估计有7、8成的病人吧，就是特别是咳嗽的病人，他来看诊的时候都吃过梨汤，但是呢咳嗽还没好，所以呢就来看诊了。所以说明的话，梨汤虽然是一个很好的方子，但是最关键的是要对症。哦，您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梨汤呢是确实对咳嗽、对嗓子好，但是并不是所有的嗓子不舒服和咳嗽都适合。是的，我们通常用来治咳嗽的话呢，通常要不就是煮水了，要么的话就配其他的食材，比如川贝啦、百合啦这些。来一起炖汤。那但是我们知道这几味药，特别是梨，它的作用呢就是清热和润燥。那么它主要专攻的是燥热咳嗽。假如碰到其他类型的咳嗽，比如风寒咳嗽啦、痰湿咳嗽啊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就是寒上加寒，痰上加痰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反而不对症，反而会使咳嗽加重。